Hello，干！我不小心把我的拇指指甲剪掉了，就左手弹拇指琴，弹得好奇怪哦。这首暖暖啊，我都可以随便的，你说的我都愿意去啊。没有，现在没有看谱啦，因为很多节奏我发现都是五一二在那边跳的，这个啊，对啊，这个啊，然后再是这个，嗯，然后。但是，哎，等好的，大家下午好，看一下哦，干，等下绿茶牛奶，你是绿茶牛奶吗？不行啊，我是认头像加 ID 啊，你是谁？哈哈。干，等一下哦，好，绿茶牛奶安安，不行吧？你们换头像我认不出来。M A R T I N 安安，背面安安，干你是哦，肖远还可以，肖远是有中文，肖远安安，A L E X L A U 安安，T I O N G 安安，好，没人了，东宇安安。好啦，我们继续这个东西。哎、欸，我只要去杰瑞那边，然后帮他放东西，就会送我这个。所以我昨天结束后就跟杰说：“哎、欸，杰瑞，杰瑞，杰瑞，啊，你让我放，我发现好像我放完之后我可以拿到东西。好好好好好，发现了好东西。啊，只要有信心啊，这句话是从那个酱油那边学来的。每次上面只要有信心。”放里面，然后看攻略啊，他是说这个东西可以解除它，解除后嘞，它还会还你点数呢，所以我们可以去解除。OK，简嘉诚安安，等下换只，换另外一只。哦，你累了哦，好吧，那就你了。游戏真的太黑了啦！那黑就算了，是他那个什么，黑就算了。我要讲什么？他有时候进入像这种小小空间里面啊，然后画面不清不楚的，真的是很不好。这要怎么解除？好，先回去吧。其实这两天跟杰瑞在玩，我大概懂一点点这游戏该怎么玩了吧。哦，我累了，我想睡觉，是吗？困嘞。
汤姆太郎。话说最近看到团团上那个，我唱了什么歌啊？哦，熊猫团团是不是？哆哆 call，赶快跑啊，熊猫团团，是吧？忘记了。最喜欢的东西。强弱，我想吃弱效就好。来，我们吃个弱效，咕噜。所有教主出现的 Vlog 也才几个吧？菜渣的两个嘛，阿静的一个，不，菜渣的还有那个小当家的。菜渣是两个有桌游的，然后阿静的是肉联吃馄饨的，然后菜渣还有一个是去那个阿美小当家那个。哦，拜托，那一场大家在吃重红心哦，超帅。换人，换人。每日燃料消耗。永久安全区电力士气加成。Hello, we're a community of survivors looking to make peaceful contact. If you're listening out there, please reply.其实我这只角色很烂欸，如果可以的话，应该重玩吧。可用无线电。哪里？哦，空原安，我要掐嘞，掐邻居，掐地对，哦，掐地家。怎么按喇叭啊？
哦，唔对哦。Seeing a lot more plague zets lately. 烹饪。I tell you, it's that new plague heart growing nearby. 另外一位 ，Hello。I'm sorry to ask a favor so soon, but we'd really appreciate that. Our neighbors are just about out of food. We could pull it from storage. We should have enough to share. Or we could scavenge for food. We don't feel like sharing.蚊子安安。靠，我忘记你名字了，对不起。好，海林安安。啥？感谢谁？感谢蚊子的支持。欸，是第二个月了吗？因为昨天汤包包有支持，他说是啊，一个月过了吗？衣服呢？将杯食物给哦，要给他。你在这里。We can't find more food soon. Thanks. You really came through for us. I guess we owe you one. Sure thing. 边境分布许多的幸存者小型据点，如果你愿意伸出援手，他们甚至可以成为盟友，或者是伙伴，甚至可以招募对象。选择忽略或背叛他们，有可能只能变成敌人。天哪！我在玩什么游戏哦？忘记开了。这太扯了吧！这群僵尸都没看到我。我在你旁边呢，太扯了哦。这样也好啦。
太夸张了吧！嗯，没东西。这里嘞，有。哦，没钱会通知哦。好哦。那如果没有要继续支持，要记得关掉。不然会持续靠前而那居然安This place is empty.Better move on. Where should I put this?我的车咧，不是这台啊，嗯，直走了。那个 PHONE。IX，Hello， 我名字也太难念了吧？是捷克的那种名字哎，难念，难念。潜在资源有，哇，怎么都这种啊？Plague heart being dangerous. And if we're gonna face it, we'll need strong allies by our side. I agree that allies are good. They might have stuff to trade that we could use in a fight. Honestly, I think we have the resources to do this ourselves.
sure if plague sets are created by the heart or just attracted to it. But if we leave this one alone, it's only a matter of time before one of us catches blood plague. Yeah. 走错了。 Some experience with blood plague already. 自制炸药， 邀请加入一起， 击破。 阿布依，嗯，哪一间？这一间。Hello。Hey neighbor, I just finished making a batch of explosives. Plenty of bang for the buck.据点交易啊！靠！可是我好奇的是要怎么把。You know, these explosives would be just the thing for killing that plague heart. 烹饪。哎呦，拍谁 ？You know, these explosives would be just the thing for killing that plague heart. Thanks. These will come in handy. Hey, people, our neighbor had some extra explosives to share. Trading partners like these folks are critical to our survival.Hello. I hope the plague zeds haven't given you too much trouble. I was hoping you'd ask. Thanks. It's nice to have someone who'll watch my back. Close. You can tell by the red haze, and the plague zeds, of course. Uh-huh.
plague zombies in all directions. Better be careful. That's a plague zombie. Okay, time for a close encounter. Locked. That was loud. Okay, trouble's rolling in. Zombies approaching, multiple directions. Very much. Take all day. It's damaged. Just gotta keep at it. 你要借我过啦，我要丢炸弹呐，低能，低能。Like I'm safe for now. Okay. Okay. The work's done, and this outpost is ready for use.看网页是说，这个可以先设据点，然后设完据点之后，它会再返还那个点数。所以先试试看，然后再研究怎么解除掉。那子，
要怎么解除？看一下哈，游玩说明，前哨站。没有讲欸，呜。好啦，我们回去啦。等一下哦。哇、wow。Showed us what you're made of. All right, lead the way. I'm right behind you. 和我的盟友一起回家，我。Plague hearts is a big first step. Hold on. How many exactly are there? Most of town is crawling with plague sets. 哇，我家不够大了哎，我找大一点的家。Over for a visit. They say our blood plague problems are just beginning. There are plague hearts all over town, but if we work together, we could clear them out. I saw this coming. Without enough storage, we lost some resources. The only people I trust are the ones who hauled my sick ass out of that refugee camp. No offense.The best way to build trust is to join our communities completely. 嗯，怎么讨论呢？ You can just move in here with us. That sounds a bit hasty to me. What if we just stayed friendly trading partners instead? 英雄 hero.看大写几个什么 SD 哦，什么 SOD？ 嗯嗯，哇，抱歉，你才是老大。不是，查看床。我才是老大，聊聊合作，来啊，合作社阿姨。I'm serious about that offer to join you here. 我们结为盟友。Good call. I think this will work out well. I think we need to elect a leader. 可是床不够哎。So, I've been thinking. This community of ours is missing one ingredient, and that's a singular voice we can all listen to. 哦，他在朗诵。In other words, 那安安。I'm not asking for the job, but I think we know what my priority would be. We need a sheriff to reestablish some law and order. If you agree, I'm up for the job.All this racket's gonna bring in zombies. 好的，警长乐意。
Let's be honest. Zombies are just the background noise of the apocalypse. Let me be our warlord. I'll make sure we own this territory and no one fucks with us. We need more meds before somebody gets really sick. Our community can't survive if we go it alone. We need friends. If you give me a shot as the group's traitor, I can reach out to other groups and build relationships. I'm in a bit of a jam here. Anyone out there available to help?靠，还有一个嘞，还有一个在睡觉，还有一个不在这里。Am I the only one who feels like we're seeing more and more infestations around here? Good to see ya. Hey, you. Take over for a stretch.麦照跟你聊天。What we need is a clear plan. We can't just rely on scavenging. 建筑师，你是团团。Charge to help us create our future with our own hands. 我只能当警长哦。啊，试试看啊，有事有机会。J E A N E T T E N N。清理感染，提升士气。In a bit. How's it going? Be safe. 哦，看一下哦，把你跟我走好了。Later. We don't really know this area yet. 前往防火瞭望塔。哎呀，我那一位嘞？ All right, I'm here. 我想练另外一只。Okay. Time to climb. 我要练这只。然后你跟我，算了，自己去好了。Hey, how's it going? 好。防火塔。这里吗？Leaving for a bit. Y'all better miss me. Let's check out the view. 环顾周围。Seems like this town might actually be promising. We should search through some of these buildings I see. Good plan.Let's take a look at our resources and decide on what we need most.
Zed's here now, but there will be. Careful, I got a horde in sight. 我看。到哪里？ Floater ahead. 哦。警长打架了，警长。清理提升士气，药品过低。警长，警长你在哪里？警长，哦，你在这里，不要沮丧了啦，哎、欸。Hi, see you haven't been eating yet. 走走走走走，我来打架。我干，根本不需要你啊，废物！我靠！你这只孩子，警长来！嗯，靠！吓到我！这是恐怖游戏啊，还是你们是觉得要那种惊悚的绝命精神病院那一种的才叫恐怖游戏哈？哎，我可以选的呢。被吓到，干，那我开台都是会被吓的啊，我只要把音效调到最大声都是会被吓的啊，欸，会尖叫的。你还敢提吗？我之前字母就是已经说有抽了20000块，没抽到一只杯面，好不好？这还不恐怖吗？那这样我很早以前就在玩恐怖游戏了呢。清理感染区域。哎，你怎么又感染了啦？那么废啊！走走走。把你当作我的空气，如此吸引不离，想大声说我爱的就是你。
看你娘！啊！结束了。西律二十，来试试看这样子啊。嗯，未满足条件。嗯。Well, at least it's something. L 不是下一个目标缩放，我怎么关掉这个啊？我想取消掉。来交换身份。来，然后嘞，没有了，没有然后了。Well, everything seems calm here.不是这台，白痴哦、喔！
these plague hearts taken care of. Another day, another delivery. Yeah. Whatever it takes, man. Uh-huh. 什么费用啊？左下角是什么？怎么挖土的？检查管理基地。哦，走这边废除，然后废除应该就会还我那个星星了，加180影响力。哎呦，有哎、欸，建立位于家的一处药品前哨站，确立一处前哨站。哎、欸，那我们再去一次。谁打起来了？怎么了？你们不好？怎么了？是有点经营养成啦、啊、所以比较好玩一点是这个。Sign of Zeds. If they show up, I'll handle them. No, 全部哇，他没有全部返还啊，我被骗了。Better take out that bloater before he gets close.在我看攻略，他是说可以把那个仪器掉，然后他会点数全部返还，看来是没有。哟，你知道，对吧、啊？是亏的。
去哪里啊？哇，你认真？2000米呢？升级指挥中心。计算机学知识，计算机学知识跟电力哦、喔。那我们要把这个取消掉。六人口，可用人力66。可用床，所以床可以移除掉一个。嗯，安全屋两张船，防火。哦，我们去。哎、欸，士气超惨哎、欸，不得哎、欸。糟糕了，大家都不愉快。好惨哦！哪边可以发电呢？啊，现在这边吧。我搞不好会开始二周目嘞，开始知道怎么玩之后就二周目了，有没有？不是啊，重点是我知道怎么过去啊。哦，没事。发电站，我知道攻下这边啊。看不到我，你看不到，你看不到我，你怎么可能看到我？暗杀！我们先回去一趟，我要去把一个。先把这个地方解除掉，因为我们现在需要电力。
要多少？ We gotta find a new place to live. This shithole is not built for the long. 加240。哦，他不会全部给。Find some place more permanent than this. The good news is, we can pack up and bring everything along when we move. Nothing will get lost. I noticed one of those freak zombies over by the ranger station. If anybody felt like playing hero, they could take it down before it wanders over here. Taking a risk for the team is a great way to earn some respect.电力跟什么学家的叫屁呀、啊？Until we build more storage, we can expect more supplies to get ruined like this. 安安哦，呜呼！凯心安安，等一下，这是无线电欸。这不是电塔，这是无线电呢，我不要，我不要，我不要，走吧走吧，要走到，哎，还是这个是电塔？不对啊，我看一下，我看一下，我看一下，有吗？哦，这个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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才是吧？哦，就这个。需要2000，我差一点点呢。FB 要吃榴莲啊 ！FB 坏坏。差一点点，那我们来打这个好了。走，我们去打一下那个。刚好2000了，好的，我们的电力有了。嗯，这里。Guys, guys, we got us a goddamn outpost.
Looks like it might still run. 嗯? Okay, enough of this shit. A lot of trash in here, but nothing I can use.Sign of Zeds. If they show up, I'll handle them. This makes dodging zombies worth the risk.丢高哦！等一下哦，修理的。看他追随声真的有时候吓人欸。哦，都在房子内。来探索探索。哦耶，有医疗品了。I guess it's kind of useful.
有什么？还有两个。那狂狂暴哎、欸！天啊！哎、欸，怎么有人？把钱接过，接过，东西收完我就要走了。狂暴哎、欸，天啊！好了，你们是谁？据点交易。咖啡。哇！可恶，你不早卖。Get out！ 不是，我会叫是因为我刚按刹车了。存一存，存一存，耶。嗯，切换子角色。哦，那不要。哎，那我去卖东西，可以卖掉了。Okay, let's do this. Yeah, why not? You 搞半天，现在才要开始。走任务，我的天，我的天，我的天，我觉得他动态没做得很好哎、欸，这样开开头会晕哎、欸。I wonder if we could settle down over there.
I see a place over there where we could put down roots.哇，我这只人物想睡觉啦！哩啦啦啦啦啦！These plague hearts makes my lungs burn. Kill you? Think again. 打架吗？哇，死了！死亡！哇，角色死了！啊靠！啊我的。我的医疗品那些还在车上啊，糟糕啦！基地感到消沉。找车欸，还在找一台车欸，看一下哪里有车，我只记得这边有车而已了。嗨，你 say。哎呀，头好晕哦！我以为我会赢呢。士气超低，我想重玩一个记录哎。这个玩的有点惨。我想重玩。I have
好啦，我们就到这边好了，我们再开一个记录，因为这只角色就这样吧。因为一开始不知道这决定这么严重，我指的是这个啦，这个士气超低，怎么都不够，一开始在那边乱玩，然后这一只。这一支每次会降加士气，看，容易惹怒、沮丧什么的，然后重玩吧，退出游戏，回出选单，来看一下有没有死掉的，来看一下。没有呀。遗产是什么啊？多人模式遗产更新制作。好啦，我们要删除喽。领袖。等下有遗产任务，我们还在接下好了。不好意思，我就是这么反复无常。士气消沉，我很努力了，相信我。等一下哦，我们升级还需要计算机知识，谁可以用啊？你会计算机吗？你可以学，好，你要不要学个计算机呀？嗯，动不了。来胡枪，计算机知识。那其实现在玩到头还是有点晕，耗尽了，我就真的是 GG 了哎、欸。计算机知识，要怎么接主线呢、啊？来来来来来，我们交换交换交换。我没有主线啊，还是一个人往这边走。很惨欸，士气越来越低了欸。我真的完蛋了啦！哎、欸，不然走啦，我们去打架。Oh yeah！ 摧毁瘟疫之心，没枪啦！等一下哦，跑这边要多久？啊！算了，我觉得还是重来好了。这真的是玩坏掉了，不会玩那边乱玩，玩到坏掉了。你看吧，在后面乱玩。
我选平一点的吧。对嘛，应该这样可以选呐、啊，傻眼。化学、音乐、三名可选，或来自有遗产社区的幸存者。爱猫人士、水电工、设计，曾经是鲁莽之人，有礼貌 ，B Boss 玩家。啊、靠！想要刚刚那个，音乐感觉不错啊。医学、体育观众、足球魂师，这不灭，不会死是不是？准头不错，消化有问题。我觉得他是可以吃废弃物吧。多汗，安安，那请问你什么时候有空？攀岩，玩体育。那来换这个吧，爱猫人士，诚挚鲁莽之人，换一个。观鸟爱好者，我们来个园艺的吧。癌症治愈者，钓鱼。啊，换你了。女按摩师。哦，这样的开局好像不错、哦。确定。公司跑蛮有空，直接拨过来 ID 跟密码。This town 一跳过，不用看了啦！来来来来来，现在我们是会玩的人，可是我不想要使用你，我想要用它。我这就过去。走走走，嗯，很小。哦，这开局还不错呢。车子发不动，没有啊？好啦，叫我们用走的是不是？走就走嘛，怕什么？
来，大家跑起来哈！大家跑起来哈！跟来这边，来这边。好像切西瓜，我天啊。That's right, zombie. Don't mind us. Better finish it off.哈屁呀、啊！哈哈那么大声。让我看一下哦，那你休息直接播过。因为我的防毒最近说快过期，我还问那个帮我装的人该怎么处理啊，忘记了。That's a plague zombie. 你想干嘛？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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What we need is a good roof over our heads. Looks like this place is Zed free now. We've milked. 晚上开会不能看，哇！晚上是轻松生存耶。这里好像很大哎、欸！天哪！白痴哦，家在这边才对哦！啊，这是干嘛的？在这边干嘛？天哪，反方向哎、欸！
午餐的南瓜汤还没喝。啊，我好像还没吃午餐哎、欸，我吃早餐而已。为了吃药而吃早餐。哦，这个家不错，而且爬墙就可以进来了。候选基地。Damn it, it's locked. 完了。Damn, too loud. 哇，这边跟杰瑞的基地好像哦，不都一样吧？就可以种草。I guess this will do. Now it's time to claim this place before anyone else shows up.Priority has to be gathering materials. We'll need them to improve this place. You should explore a bit, see what's around. Take over. I need a breather. 嗯，啊，另外一位嘞。Hello， 把东西交出来。这只叫水电工，什么东西？每天在那边几小时，这个世界有意义的。哎呦，我们换一下这个好了，就这个比较适合开局。How about helping me out? We'll watch each other. I'll be out and back as quick as I can.
我靠，怎么跟坐在这边啊？会叫的僵尸。I'm making headway. Shouldn't be long now. Not bad. 小雨的家。Okay, nothing more to see here. 干嘛？你怎么摔下来了？哦，你没事哦。我的建材。在这里。We're good. Don't see any of them around here. 感谢生母，感谢感谢。We might actually find something good in here. 哦，白痴哦！There's nothing here. 谁啦？感谢，感谢圣母，声音太大了啦！卡布西达，哎呦，你在喊什么？因为现在很怕僵尸突然冲出来，我现在这是重玩的角色。嗯，没了，在外面吗？嗯，这间还没探过。Looks clear.
去嗰啲。Pretty sure I've searched everything here.感觉就是放珠宝的箱子啊。哦，衣服 ，button， 猜错了。那这应该是放活力饮料了吧？哇，都是衣服哎，哇，爽哦！好了，该回去了，回去放一放东西。Exhausted. I need to rest. In 要爬有没有？哎呦！有布鲁西，我在这。这枪也太不消音了吧！哎呦，真的不能开视讯啊！我嘴巴每次在玩，只要我没有讲话，我嘴巴几乎都是张开的状态。有不有？就六格包哦，我要换八格包，你把八格包包给我，我要跟那个男的拿八格包包。哎，这是你，
I got. Give me the bug bao. I'll be right behind you. I can't carry that much. 那我想看他的技能，钓鱼是干嘛的？钓鱼，加热每日食品。哦，那真很棒哎！提供额外食物，哦，棒棒的！切换，但我还喜欢妹子。I'm a little full at the moment. 聊天室设置，咦？哇，聊天室。你还在跟随我吗？好，解散跟随。呜呜呜呜呜！不小心，不小心，不小心。通过新建一处设施来升级基地。等一下吧，我们先。那谁点赞啊？我是说聊天室那个测试，有人在吗？打一这样子。哇，养蜂的蜂箱，这超像储物柜的欸。蜂蜜，有人在吗？我也想问有人在吗？你们是真的看得懂这个吗？蜂巢蜜是拿来卖的，好。哦，食物，那再来，来这间，有没有活人？哎，你们看得懂这个新的游戏到底在玩什么吗？看不懂要跟我讲哎。讲了，我解释你们应该也看不懂了。我先回去放东西，或是绕人过来。军用头盔，新建一个医务室来救人。哦，对，我们医务室所以要做一个。医务室，玩家盖医务室吧。清除家园中的废弃物，这个啊，废弃物。如果要讲的话，兔窝的废弃物应该是阿杯吧。超坏。等下补记录档，什么东西补记录档？那就是搜刮打僵尸，搜刮打僵尸。没有，你至少是废弃物，不是废物，好吗？我很尊重你，哎，你是还可以扔的东西，哎，废物是不能丢的，哎，我很尊重你了，哎。我没有找最后一个到底在哪，又在外面。没有，我们之间的感情都是要这样互嘴，他也会嘴我啊，拜托。这最常在聊天是打老啊、嫩啊、什么废啊、什么之类的。
他什么不敢？就这个这些东西最敢，好不好 ？Q 什么啦？哎、欸，我常被他骂，被他嘴哎、欸。等下看他就打个呵嫩。又不是能够啊，我家在哪？这里。我、哦、是帮我 QQ 哦啊！等下讲真的，我们的感情就是嘴起来的啦。之前跟兔窝的人太好，就是完全不把我放眼里，开始在追我了。哎，好，来盖医务室吧。医务室要盖哪里？我们有空的地盘吗？这个是哦，这是。哦，清理垃圾是这个哦。好，那医务室我们就盖这里吧。啊。那很早期，我是真的就是，像我不是说 DC 有个繁星的那个吗？房间，啊，那个房间就是，就有时候我们都玩一样的游戏嘛，就像比如风之谷啊，还有什么，好像就没了、欸。当时一起玩的线上游戏风之谷嘛，那就在里面这边嘴来嘴去啊，打来打去啊，组队啊，找东西玩啊，这样。建造设施。也太快了吧！我还没好，抱歉。I'll be right there. That's a relief. 哎，你在哪里？和你聊天啊，你嘞？丢丢丢丢丢丢丢，什么交谈？哦，我要跟我自己交谈哦，白痴哦。抱歉。我要跟自己聊天。四季灵药。啊？他是谁？哦。我进兔窝第一天就加入他玩星际游戏，我当初你们是玩什么星际啊？来来来来来，请跟我说。没有，很早以前，真的很早期，很早期。那时候因为有一个兔，有几个兔窝特别热情的，那特别热情就很有问题。我就说，那个加入兔窝的啦、啊，那个你们那个谁谁谁要小心哦。我、哦、靠，直接被他嘴。妈的！我在照顾你，那边乱讲什么鬼东西的。那好，现在熟了，就开始也会嘴我了。哈，小鱼，齐了哦，好吧。托的友善问题人物之一，是我们的小鱼大大。
力多少？快好了。哦，对啊，奇乐那时候也是，每次我都在那边乱跳警察，不乱跳警察，我是杀手，我在那边跳警察，然后玩到后面开始不想跟我玩了，我就一定要悍跳啊！你不跳一跳的话，而且我通常玩奇乐很难活过第一晚。因为我几乎都被，要么是被那个狙击狙死，要么被那个杀手刀。然后他们就是说，哇，那个只要特务救到我，就会说，哦，挡得好，挡得棒，什么之类的。啊，不用棒啊！啊，他们就是只想针对我，想杀我，杀很爽啊。然后最好笑的就是，都是那几个在针对我的。然后只要我被狙或被杀，就去查那个人，去刀那个人，那个人就真的是有职业的。要么狙，要么杀。哇，这边升怪塔、欸，不然。我完全不敢去玩奇乐的 solo， 哎、欸，我觉得那边好恐怖哦、喔，直接被嘴啊！不会给单，会不会玩？那个狂嘴哦，自己很强是不是？然后就跟他们讲啊，如果你们去玩奇乐跟野团玩啊，啊你们不留单不什么的话，你们被骂会很惨哦、喔。所以那时候就是我在教他们怎么玩奇乐的时候，就一堆明明就不是很强，硬要教，我就觉得教到我很心累，很不想教。然后好好给你们教。那教完之后，我过几天就跟他们玩，怎么是这样玩的？你们怎么玩的？我什么整个超是你去吗？冲泡咖啡，嗨，这是你。The safest way to collect samples is by killing plague zombies. There's a plague heart nearby. That whole area should be crawling with infected zombies. Or you could just destroy the plague. 感谢静的25颗星星。哦，还好，刚不在打僵尸的时候，你给我抖内这个东西过来。我一定杀人。哇，不够了。这个是可以得到什么？人口而已，不要。哎，你们要跟我打哦。那先跟我回家吧，我先回家放东西。哦，满了。哦，这就是他的技能呢，哎，真的好好玩哦。角色的个性影响他的能力耶，好好玩哦！还好我选他，等一下哦，摔伤更低，解锁飞身攻击。我们看。左 shift 加空白，飞身攻击，试试看。没有啊。
哦，是这样子的哦，飞身攻击。好，飞身攻击，哇，好爽哦！哦，我喜欢这一只，我要把这只角色玩到那个可以下次使用阶段。什么东西？修理损毁的设施？哦，损毁的设施，那是什么？那这边是干嘛的？这边是床。什么武器？那样？大波斯棒槌。伤害击倒这么高，那我换这个。嗯，看一下哦，这里。然后我看一下，我想看这个。你看哦，像这个体育，我不知道是什么体育，应该是这个吧。小马安安，死过了，死透了。这里有什么东西？亮亮。Take care.
谁按爱心？哇，欸，其实我没有看到爱心，因为我的那个 OBS 这个不是那种视窗，不是 FB 视窗的，所以看不到你们按爱心。哇，只是叫我去打那个哦。Everything seems to be in order. 哦，还好，想说叫我去打那个，怎么可能？我现在没有装备，没有爆炸物。是你，也不是你，要干下来了哈，甘愿的，来给你。These plague samples, I can make something that'll cure blood plague if one of us gets infected. 给我们汽油罐。哇，汽油罐耶！Catch you later. 它是什么？射击格斗，这还好，不要。因为他那个都问号，我怕又是影响那个会加负的，先留先放着。先回家吧。You bet. 哇！六格包，哦，爬真的好快哦！哦，爬得好快，这个屁屁。可是现在那个我那个的 OBS 不太适合用奇乐开台了，像那天讲的那个啊。那个什么， Hello there. Shall we discuss a proposal I have? 我没办法截取那个荧幕。I think that should be able to run.
大堆耶。Look at that sweet ride. 解锁成就。没有吗？哪里？应该僵尸的吧。OK。哇，这只负重那么惨哦！这在哪里啊？太远了吧，我没有车哎、欸。怎么这家看起来那么像鬼屋啊？睡觉睡觉，换我这只睡觉，床在这里，睡觉。哇，我是英雄了。All right, enough with the anarchy. Let's decide on a leader. 那换，不然换这只好了。T， 看一下的能力哦。影响技能，体力上限。啊，你去睡觉哈。一下交给我了。提拔，我看一下哦，我记一下。哇哇哇！哇吓死我！哦，前哨稳定士气。社区。英雄加成，
我要怎么提拔啊？U 不是，哎，抱歉，你可以起来一下吗？我说你提拔你，抱歉啦，打扰你睡觉啦。T 不是 T，U We can't expect our supplies to stay in good shape if we just leave them lying around.要啊，一定要吗？我不想要欸，我不要伤人啊，用就用啦。白痴哦，豹子吓到我了。有衣服喽。啊，不是衣服欸。
stole every scrap of medicine we had. How are we supposed to put up with this crap? What this town needs is law and order. We can't stand by and let things like this happen. I can't carry any more crap. Yeah, I got no room for that.先回去一趟。No more deadheads around here.警长，药品失窃。你药品失窃来我家干嘛？在哪里？啊？哦，你是警长哦。哦，要切换哦。好，等一下，等一下，我把枪、子弹跟枪放进去。You guys take it easy. Well, that's a dumbass idea.可是讲想法，我又看不懂英文。哦，我不想去拼命啊！可是啊，算了算了算了，当做教训吧。继续看，我也是相信人心险恶的、啊。这个能力是，哦，take down that bloater before I'm sucking fumes. Of just getting by. We need art.
hear this. Works for me. Following you. Hmm? ...太远了吧... 干嘛？ 你可以跟我走吗？ Got a job. Come on. You first, amigo. Apache哦。 Carrier out there. Goody. Wow.
这么凶哦？这么凶的哦？哎，你好。我要跟 A 开头的聊天。好。哎，你好。和平。捡起药瓶。药瓶。有没有油啊？哦，这个、哦，不是啊，我捡不起来啦。你好，我捡不起来。把钱啊。干嘛？发生什么事？差点就死人了、欸！天啊，我差点就死了！哇，心脏跳好快哦！对不起，害你死了！想说怎么说一说，突然开起枪了哦！没保护好人家，我的天啊！找到武力解决了哦，我在那边想和平结束，我太天真了，我害死人家了，我好难过。哇，他们都是八格包耶。我是不是在这边设个点啊？我有多少点了？300多，看一下哦。250。我要用吗？又不是三个。
I had space for that.那你是看到我了，阿布依。七个的。弄一弄了，占领，确定。I'm finished here. The new outpost looks good. 真有戏，无法天真，奋不顾身，三更半夜都还在这，奋不顾身，满身伤痕。你怎么就死掉了？我害人死掉了。噔，奇怪，海克斯在哪里？我怎么没看？哦，在这里哦。Nothing more to find here. 六个包，垃圾。先收一收吧，都来这边了。啊、哦，不行，刚害死一个人，我现在心里好五味杂陈哦。以后不要解决这种事情了，好难过。以后看到东西就杀就对了。哇，好多八格包哦，爽欸。那时候跟杰瑞在打的时候想说哦很轻松啊，好像就很好打。结果下午的第一场打到整只角色死掉，我难过死了。
食物包。Okay, this might be too heavy. Hello, 我们可以回去了。这台超重，我还想说，因为我很不会玩这种要经营什么的，我是喜欢就是，应该说，我比较不会一个人去操控多种角色那种，不像团团那样子。啊，我比较适合就是单一一个角色，那个有能力又怎样就怎样的那种感觉。嘿，啊，不像团团，因为这个要练很多角色啊，像角色会累啊什么的啊，就比较不太会玩这种。抱歉，我害你一个同伴死了。了解一下幸存者。园艺。好，我们来给白一点。我知道这不容易，但你需要个新家。来。Why don't you head to my place and grab a bunk? I'll check in with you later.哎、欸，不上来啊、哦！哎、欸，他刚刚字幕是中文呢。啊，你不用行哟、哦。上车，女孩。你想我们走的、哦，好吧。哦，没有油了。我们应该占领这边，然后去跟他们卖东西，这样子。如果我的点数要够多，现在不够多，所以我们现在打这个。哎、欸，我要换角色。哎、欸，你好了、哦，那我换。Hello there. You take over. I need a break. 家园即将被丧尸。No room for that.
你要干嘛？那还有吗？要五点了，我们先干掉那一只，干掉之后我们再来看首播啊。心智怪满了欸，练一下心智好了。我来这边干嘛？水泥，哎，建材不够。去买东西咯。
我想说就在这边设个点，然后把仓库东西领出来，那给他们卖这样子。我的想法是这样啦，不知道这样效果好不好。Hey there, come on in and stay safe. Okay, let's see what you've got. I don't see why not.哎，我的目标，他是我的，他是我的，他是我。哦，有，加了，加了，耶、yeah ，又可以点天赋啦。他有新的装机啊？没有哎、欸，一样。啊，因为我这个其实是。看来那个是杂技跟格斗了。That's a screamer. Let's not make it upset.可是我的想法都很棒啊！你看啊，跳，砍，哦，超痛哎、欸，好玩。我每次我说我个想法啊，那个想法都真的很不错啊，少数才有一些很惨的想法。我这只角色就是。很会打架，但是体力很差，这样子打一打就没体力了。哎呦，前哨站，我们有420了，所以其实真的可以在那边弄诶。基地装在建一个前哨站，这不前哨站了吗？还要什么前哨站啊？建造一个设施，厕所可以提升士气。嗯，我们要种菜，所以我们需要的是，这个。哎、欸，两分钟，好、啊，这个我们晚点七点开台再来弄吧。那我们先换个画面喽。感觉还好哎、欸，其实还有三分钟个头啊。好啦，那先到这边。玩法与说明，更新了什么？没有啊。啊，其实玩久了，真的。开始懂怎么玩了，觉得还 OK。啊，先去尿尿。
台湾这美丽的岛屿物种丰富，但近年来许多珍贵生物却濒临灭绝。为了保护我们的家园，家乐福与一群本土小农共同为富裕台湾的生态环境努力。十几年前我到这个土地的时候呢，这边的条件真的是很差哈、哦。这个整区的危害可能超过50%。如果你用了很多的化学农药，这是什么？这是广告啦？等一下。啊！对不起，耳朵好痛。哦 ，FP 吃的广告吗？罗妍妍安安，哪有半分钟啊？我尿尿那么久，有吧？我不知道哎、欸。热映中，他说刚我，我有点怕了。他讲的，我快被车子甩出去了。刚我有没有？你看一开始的车速就是这么猛。减一，敲到了。衣服，不是衣服爆，衣服裂开，衣服裂开。运气啊，对，因为这么快哦、喔，在那铁锯旁边一直看着你插队，哎、欸、呦，不能打我，一直看着他就有机会插队，我站在这里，为什么打我？插队，被剑气挥到了，对，你是被剑气挥到的无辜者，哦，你插队你还打哦，哎呦，我在这很久了，现在每个都大神喽，大神大大神喽，看到有一个我可以马上解的哦。拿雪球是不是？哎呦！拿雪球丢每个人的脸，那我脸要是低头就丢不到了。见证羊吃草的瞬间。哎、欸，我有啊！你要见证在那边看着他，我要看着他吃。真的啊，我一大堆、欸。那我要拿了。没有、啊，你要在这一集要现在当下啦，你之前不算啦。好，来来，不，我刚刚上线前有剪羊毛哎、欸。没有，他两个要吃。好，我来看我。哎，我下带去繁星家里看羊喽。哎呦，来哦，来哦。去繁星家喽。是20等。哇，那什么时候才能知道我熔炉可以拿20等出来？日光感测器。你不是有两个熔炉吗？你先看第一个熔炉20等了没有？哦，你的羊是这样养的哦！天哪，可怜吧？哎、欸，吃草，可怜哦。好，没看到了，走了。哎、欸，我也看到了、欸。他看到了，我还没看到。啊，你没看到吗？我没看到羊吃草瞬间。啊哦，真的假的？被拿走了。那我站后面，我都看到，我怎么没看到？他荧幕转走了。转太近了。我垮掉，你把我垮掉。你是不是中蛮多吗？雨月，有啊，我想说路上有人中的，我帮他踩一踩看有没有啊。你怎么发现的？哦，对哦，你们上一次不是在选职业吗？让每个人选一个。没有没有，就是自己想一个啊，自己想啊。对啊，我没有梦想。
你怎么没有梦想？你当巫女好了啦，你盖神社，那跟仙女有所差啊？那可以耶，我就时不时冒出来说收钱啊。没有，巫女不会收钱好吗？对啊，巫女哪有收钱？那叫神棍的好吗？不是神，那是神棍。然后你当神棍好了。对啊，没有，你就要拿着一个箱子，然后跟大家说水洗哦，水洗哦，水洗哦，比较适合巫女啊，不适合神棍。那我要拿这个，姐姐可以施舍一点吗？啊，不是，那不是乞丐，那是。很贪哦！我没有东西耶，我身上只有烤鱼，我很多烤鱼可以吃。我有烤鱼，我这太多了吧？超爆多！你知道我都去河里砍吗？哦，你是直接用砍的？对啊，还有经验。超多的。然后你要不要买口香糖？我没有钱。我很穷耶，我都挖不到钻石。好爽啊！真的哇！你今天够了没啊？怎么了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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你不是拿完那个奖励了吗？你怎么还哦？哦，你知道啊？哦，你知道我可？你不是拿完了吗？哎、欸，等下，洋洋不知道，洋洋不知道，洋洋不知道。哎、欸，杰克，你演一下啦，要你演一下啊！你这样子他也知道了，不好玩了。实测，洋洋这么早来，有没有？解完了吗？有没有新的任务版啊？贴上去啊！有没有观众再去委托一次啊？对啊，对啊，对啊！对对对，你，因为你的脸怎么了？啊？那他小人啊？娃娃？那是小人，是小人啊？是娃娃？哦，是音的。你这也像是日本那个变脸的那个里面，那个不是日本啊，那个中国的变脸秀里面那个，哎、欸、对啊，那个叫什么？京哎、欸、京剧？京剧吗？对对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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你看那时候还提到了变脸。对对对对对。原来是员工的部分啊。嗯。嗯。穿去变。啊，你穿去也是。啊，回来了。放地板。放地板。放地板应该就可以了。一下啊。噼啪碰。等一下，是不是有听到？哎呦！一下下。哎呦。嗯。你要去领奖励了。要三只哎。哦，三只哦，好叶妹。对啊，嗯，我是听到叶妹的时候 ，P P 回来，要三只啊，飞过来了，飞过来了。这边杰克会错一差，好笑了。飞走了，回来，再杀一只就可以去。要飞走了啦，你就可以去看了。耶，我杀三只了。那你可以去看一下任务上面有没有这个任务了，去吧。嗯，去吧。去了。八。走走走。杀三只中介龙哦，不好意思。哇哦，这么硬的吗？单杀这样子，过来。对啊，你去哪里？去哪里？他在上面，他在上面。哦，什么烂东西啊，修不出头。好哎，好猛，不错哎，好棒哦。很适合你哎，什么斧头？你真的是，什么烂东西？修摆脱不了农夫哎，允月，你就是永远的农夫了。好修斧的这个，我的妈呀！你看，不管在哪一个地方。都是农夫哎、欸，很农哦，超级农夫，很农哦。我讲他除了修补之后还耐久三哦，不会坏。好猛哦！不会坏了，这不会坏了，这不会坏了。这好猛啊！为什么不能播？版本更新再把它再升级耶。这一集可以除出你的小天地。哪里不能播？你可以跟我说吗？没有，我好奇。啊，你在买块玩新入股啦，你当农夫啦，你就直接就。听起来有点合理、啊。我没有看到页面的，应该是没有啊。今天就是负责一直抽奖。对啊，抽奖。抽奖抽什么抽？钻石。二十颗钻石是抽那个。二十颗。或是台币150块。嗯，听起来有点合理。然后你就可以来赞助这个伺服器，是不是？哎呦，对不对？阿基帮你哦。对啊。哎呦，这是客气的哦。这两个礼拜，他这个伺服器就要钱了。哇！啊，对啊，因为他有只有一个礼拜的试用，说中国对啊，哦，一个月啦，一个月奖金。什么中国？花起来。我讲中国吗？花起来。听着滑起来，你要滑是吗？滑起来，快乐快乐风男，滑起来。都没僵尸的吗？僵尸过来，他要给苦力怕炸，苦力怕过来，苦力怕过来，阻止他，是阿基，赶快打那只僵尸，是阿基，天哪，赶快打，杀死那个僵尸，
臭酷狗，你把他射死！散啦！碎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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啦！叶妹来了！哦，太多字！我一拍，叶妹咬死了！叶妹炸死了！炸死了！他们好开心哦！碎啦！碎啦！碎啦！查一下东西。变脸不行哦、啊！为什么啊？我查那个日本神社那个洗手的那个怎么说？洗手的。哎，那个名字叫什么？我忘记了，叫什么洗啊？玉手洗。没什么啊，对啊。玉手洗不是红豆，又不是武武汉变脸。其实我刚刚第一个脑中是想是对啊，我也是。玉手洗是火影里面那个啦。对啦，玉手洗啦，玉手洗，奇怪，没有啊，搞不好真的不行，我也不知道、啊。一讲我也在想，他们叫手水社，手水社啊，合理啊，有料死了。等一下，我准备个板，等一下，赞啦。所以问一下，你们找到碉堡吗？啊，这边声音要放大，有得到啊，有哈。碉堡，地狱碉堡，地狱堡垒，地狱堡垒，屌爆了。这么瞎趴的说法，这么的哦，我觉得听起来蛮恐怖的啦，我自己有点觉得很。你知道碉堡吗？不是啦，还是啊，没事，没事，是不是想开车啊？没事，想开车啊？就这里，洋洋哦，为什么？干我，开车哈？什么叫是你？欸、他说干他。他说干我，我有点怕了。他讲的，我快被车子甩出去了。干我有没有 ？DC 传出来真的听起来很像干，对不对？对不对？真的。洋洋哦，我的形象，你妈是在你本来就没有。我有美好的形象，我有没有吗？我有没有？我有没有？没有，没有，你没有了。哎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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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哎呦喂呀！哎呦，怎么抓到一只僵尸？哎呦，哎呦喂呀！你气到离开游戏啦！太气了，太气了，太气了！气，很形象没了，没有形象了，形象。毁一代，可是下一集车速我记得更快。你的笑，你在偷笑，开心，没有笑得这么开心，多的灿烂，灿烂的味道。阿基，加了，哎，你为什么用风力式掠夺三的金剑啊？你是说你根本就为了金剑不拔大哥？那一把杀过影月，哇！那你要把它表框起来，你用这把杀死你靠了这一把、欸，对啊，我觉得你要表框了，好好表起来。我可以跟你拿一个烈焰杆吗？竞标竞标，这一把值多少钱？来竞标一下，好可怕、哦！我觉得一定，我觉得这个价格应该有超过10,000,000哦。对不对？没有，你砍的部位是哪里？对，一砍部位哪里？我砍很多地方哎、欸，我一砍有砍很多部位是吗？他角度我都知道后，对。哦，他一直自觉的想要一千万，是不是？是不是有个干我啊？阿基，阿基，哎，你好，怎么了？没有后面不离怕。哦，没有团团在后面，没有啦。碎啦！碎啦！碎啦！是的，好啦，感谢各位收看，感谢，是的，好啦，我们猛七点见咯，好啦，那我们七点见咯，我等一下电脑要给人家远端，所以大家七点见咯，没有，后面就开始才开始爆冲，好不好？不够剪了，后面已经超过已经剪了12分钟了吧？所以，好啦，那先这样子啦，各位晚安，晚点见，拜拜。